听到吗？就这个声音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今天跟小丸子是终于出发了，然后我们收了两个晚上才把东西收拾好。大家看得见我这儿，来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小丸子，干嘛？它现在是这种状态。然后我这儿是有这个一个隔的，这个可以隔灰尘，然后隔狗毛那些。哎，然后这个地方是给它缠了一层那个保鲜膜。这样的话就是更加的卫生，更加的人狗分开吧。我今天的行程是这样安排的，因为现在已经4点半了，我要赶紧马上出发。今天我的第一站是天泉服务区，我们在那个地方驻车，然后第二天就直接我们就经过扛鼎，翻折多山到雅江，这就是我们今天跟明天2天的行程。我们把这个归零。好，这样的话我们看一下这一次的。川藏线318跟那个新藏线219，一共就是旅行下来一共是多少公里？好吧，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出发了。我刚刚就是在那个高速上面开的好好的，然后我突然听见我这个车里行李箱上面咔呲咔呲的响，我就有点害怕，因为我也是第一次用行李箱啊，然后我就有点害怕，知道吗？我特别紧张，我现在就下高速了，我现在还没开出去20多公里，我现在下高速。一下高速，然后我们家小丸子就开始吐了。哎，我这刚刚出来第1天，我现在去检查一下我的行李箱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小丸子，你看你怎么还晕车呢？不是叫你睡觉觉吗？他现在觉也不睡。我现在弄下小丸子，我们把小丸子放下来休息一下。啥情况啊？其实我这个放的都是。只是面积比较大，其实根本就不重，怎么会响呢？先锁上了，仔细的检查了一下，没什么问题。不知道是不是就是这个纱窗，然后因为那个就是风太大了嘛，会不会是这个纱窗在响？休息好了吗？那我们又出发吧。你看这个小丸子，他使劲的，我贴着这个位置坐，你干嘛要贴着椅子坐啊？你看这个贴得好紧啊！你干嘛这样贴着呀？其实你很想睡觉，那你就睡呀。没事，我有信心，他应该再坐个1、2天就不会晕车了。他只要睡觉就不会晕，他现在不睡，趴着舒服得多，小丸子。好吧，我们现在继续出发。现在离我们就是今天晚上驻车的那个服务区还有200多公里呢。我以前可是跑120、130，现在你看80都不到。从出来的那一刻开始，就已经开始在自驾游了，心态放好一点。我这一次有一个狗狗，这个对吧？你看那个口水还在牵丝呢。有一个小狗狗，又有一个车底行李箱，真的是不能嘚瑟。慢慢开吧，一切以安全为主。哇，这个声音太大了。哎呀，行吧，也别去多想了。这一次旅行注定跟以前肯定是不同的。今天是第1天出发，结果状况不断，又打瞌睡。我到这个服务区的时候都是在倒计时，还有3公里、2公里、1公里。哎呀，现在到了这个服务区，洗了一把冷水脸，现在脸还是湿的。现在好点了。我们继续上高速，还有80多公里到天泉服务区，加油！我相信我绝对能够克服这些。第1天出来是有点手忙脚乱，因为它这个就是老是响嘛。我打算把那个就是小丸子坐的那个副驾驶那个纱窗，把那个纱窗把它给取了。我看是不是那个纱窗的原因。这个纱窗取了，跟着蚊子绝对超多。把它取了，不好取呢，应该是先取耳朵吧。你不能动啊。没事，我们就是练习几天就好了。你要是睡觉的话就对了，你就不睡觉，别动它。把这个取，它这个不好取。我
我们现在把这个副驾的那个纱窗取了，应该不是这个的问题。到时候看他再响不响。出发吧。这第一天真的是手忙脚乱。刚刚在这个服务区洗漱了，然后床也铺好了，睡衣也换了，终于是可以睡觉了。今天一天真的是，今天是出发的第一天，又遇到下大雨，然后车子外面又有异响，小丸子又晕车。今天一天把我给累的真的是，我觉得我黑眼圈都出来了，累的太累了。小丸子也很累，他已经睡着了。我们看一下小丸子，晚安。好吧，今天的视频就这样了。哎呀，我这头发，晚安，太累了，我要赶紧睡觉，明天还要翻折多山。晚安，明天见。